And I like that that trailer didn't really spoil much of the story, so that's good. Because I still have no idea what's going on. Damn, that looks sick. I'm looking. My eyes are open. Oh my god, Portal 2. Wow. Ooh, YouTube. So, live stream for 1.3 is coming up. And as you can see, the timer is going on right now. And the only thing I'm most excited about is this, to be honest. And yeah, and the story itself, obviously. It better be good, since it's going to be a continuation of the main story, which has been good, kind of, already. So yeah, hopefully they're just going to build up on that. But yes, I cannot wait. Cool, so let's jump into it. See what they cooked up. Hello? Was it like one pixel on the screen? Hello, 各位漂泊者们，大家好，好久不见了，我是你们的老朋友东策划 ，The Developer， 欢迎来收看明朝的 1.3 版本《行至海岸尽头》黑海岸临时通讯。这次临时通讯呢，将由我和我们的一位新伙伴一起为大家进行。Hello， 各位漂泊者们，大家好，我是明朝项目组的关卡策划阿文。Okay. 第一次和大家见面，有说的不好的地方，请大家多多包涵。好了，看来我们的新朋友还有一些紧张呢，希望大家多多包涵。那么明朝的 1.2 版本天上月华人如愿。Oh, Loki, I don't like that. Shirt is wearing. What the fuck? He's like wearing pajamas. 希望大家都能收获一个美好的假期。I bet it's like super comfortable, but like. 黄龙荆州的故事将随着 1.2 版本暂时告一段落。不过不用担心啊，月有阴晴圆缺，分离与相逢总是相伴而生。没错，所以呢，在即将到来的新版本当中，我们将暂别荆州，跟随着故事的发展，踏上一座陌生而又熟悉的孤岛黑海岸。This is gonna be like an island. 作为一个神秘的祭祀组织，有着极高的科技水平，更是汇聚了全世界大量的精英人才。其组织所在的海上孤岛隔绝于世，若不是得到许可啊，一般人可无法踏足哦。哦，看来要去黑海岸还不是很简单呢。不过，其实，在早前的故事当中，我们也已经见过黑海岸的一些成员了。比如像雾气一样让人捉摸不透的秋水，活泼可爱的安可，还有一路尾随着我们漂泊者的黑暗直花村，甚至啊，有一些漂泊者已经发现了，在之前的故事当中，有一只一直神秘跟随着我们主角的蝴蝶。那么这只神秘蝴蝶它究竟代表着什么呢？终于在接下来的 1.3 版本当中，我们就要亲身踏上这座黑暗的神秘岛屿了。OK， 没错。在这个版本中 ，Is that like a block short thing？ 不仅可以了解黑海岸，更可以探寻自身失去的部分记忆，还能够追寻到自己失去这些记忆的原因，窥见自身来处秘密的一角。看来主线的信息很密集呢，百闻不如一见，给大家播放一下我们的新展示视频吧。Doesn't seem like it, doesn't it? All right, the trailer. We are about to see the beginning of the lament. The earth rent asunder.The world reduced to ashes. The more steps we take, the closer we draw to the inevitable destruction. But this time, I will bring everything to a proper end. For everything you've done. Is that Shorekeeper talking? I saw we somehow just spawn in, okay. And I like that that trailer didn't really spoil much of the story, so that's good. Because I still have no idea what's going on. Damn! That looks sick. I'm looking. My eyes are open. What do you do?
And she's a support as well. Okay, that's cool. The stars rest in silence, awaiting their fated journey. Huh, you're lucky to have come across me. Oh yeah, and the new 4-star. Is she like a DPS? Okay, she's kind of goofy. That was pretty funny. I'm not gonna lie. Sure.黑海岸的美术风格和金州有很大的不一样啊。没错，黑海岸本身拥有极为发达的科研技术和各类先进设备，其总体设计上会更偏向于现代科幻的感觉。结合其海岛的设定啊，我们对其美术进行了一次全新的设计，希望能为大家呈现一个新奇、神秘而又不失浪漫的黑海岸。那么关于这座充满了未知的岛屿， 我们也为大家准备了一段视频，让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吧。I think like that detective, like 4-star girl, she's still gonna be part of Jinjo. And maybe like a side quest thingy. Okay. It's a pretty cool vibe. But like, it's so different. Like, it's interesting. Like, I have no idea what's going on. Kind of low-key reminds me of like Borderlands, the pre-sequel, like when you're on the first moon, like those type of buildings, which is weird why my mind went there, but yeah. 除了孤独矗立在海上的黑石岛屿， 黑海岸的地表之下也另藏玄机哦， 这些谜题都在等待大家前往探索。 在黑海岸中不仅有独特的回音植物、奇异的生物，随着技术的发展啊，黑海岸还诞生出了一些特别的移动方式呢。哦，那有哪些特别的移动方式呢？在黑海岸的地下中啊，漂泊者们可以通过传送门在多个隔绝的空间内实现无缝穿梭哦。那除此之外啊，还有一些其他的移动方式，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实机演示视频吧。 Yes. Let's see, indeed. Okay. Oh my god, Portal 2. Or just Portal, I guess. That's crazy. Alright, like some 2D platformer type thing. Okay, more skiing. Oh, like you have to get through before like you die. Okay, okay.
这样我就可以穿过各种奇异的空间，前往黑暗的各个角落打卡了呢。太爽了。嗯，不过我看刚才的场景 That's crazy. Get it for day one. I'm 100% the map as well. 它有一个很奇异的光柱，而且它的天空好像也是一幅很奇异的星图，不知道这些它有没有什么隐藏的信息呢？其实黑海岸地底下的秘密与我们全新的共鸣者紧密相连哦。在 1.3 版本中，随着全新主线故事的开放，全新四星共鸣者右狐以及全新五星共鸣者守岸人将随着故事发展正式登场啦！当当当当，等这一刻等好久了，我们的新共鸣者终于要来了。因缘际会，右狐将在这次的故事中与调查失忆线索的漂泊者以及泱泱在归墟港市相遇。哦，要否则我是人呢？我们有没有什么情报？荆州，怎么分享一下吗？那右狐呢？他是一名鉴宝师，师承荆州的古物大师陈皮，个头虽小，本事可不小哦。他总是用轻松自得的神态来为来客辨别古物的。Oh, she's like an antique. Okay, like an archaeologist. I think. 嘴皮子功夫绝对是一流的，打油诗张口就来，和倒卖损坏古物的坏蛋争辩时，也是头头是道，气势十足呢。听起来是个个性十足的角色啊！哎，那他的设计是不是也一样有趣啊？哎，你说到重点了。我们围绕着右狐的角色性格，为他打造了一套趣味性较强的战斗机制，希望能为大家提供丰富的战斗反馈。右狐的战斗依靠他背后的小匣子进行，匣中是他利用自己的凝冰能力制造的古物道具，古物是他追寻的珍重之物，他用以走江湖的防身道具也使用了他们的形态，而愿意尊重古物的人也会赢得右狐大师的好感与真诚。只不过呢，他不擅长战斗，还总喜欢虚张声势。You know, she doesn't look bad actually. 看似自信 pretty goofy. 实则却满身破绽啊。Okay, like look at that, like that's funny, no? 奇奇怪怪的古物，那想必他的战斗技能应该也跟古物脱不了。They need not to take this character too serious. 是的，为了契合其个性，丰富角色玩法，我们为其战斗技能增加了抽奖机制。右狐在战斗时会从随身的匣子里掏出不同的古物道具，触发不同的随机效果。而在其共鸣解放的设计上，我们加入了保底的 QTE 机制，以增加对角色的可控体验。右狐大师总想展示自己娴熟自信的战斗姿态，但有时还是会不慎翻车。当手中的匣子不慎脱手飞出时，大家就可以自由选择享用的道具啦。嘿嘿，右狐，我已经想象到在战斗中抽中大奖的反馈了。战斗爽爽。随着事件的发展啊，漂泊者被送达黑海岸，而由漂泊者带回的异常频率，在上传到黑海岸最核心的终端系统泰提斯时，触发了他本就即将爆发的危机。而当漂泊者回到黑海岸，那个传说中只会在黑海岸出现危机时，才会为了帮助黑海岸真正领导者而现身的守岸人，出现在了众人眼前。黑海岸真正的领导者，谁啊？我吗？这个问题的答案就留在漂泊者们自己去发掘了。I wonder who it is. 先由我来介绍一下关于这位神秘的守岸人的情报吧。其实通过这个角色的名字，我们不难猜出他应该是和黑海岸守护。But it seems like she got signed by Rover to like keep the shores, you know, like going like the whole Black Shores mission, I guess. 守岸人所拥有的特殊技能效果，将提高角色生存的机会，提升队伍的容错率。另外，他的共鸣解放机制也将为队伍提供额外的伤害。That's kind of nice. 比如提升暴击相关。所以说啊，大家总是提及的维里奈，我们的维神的加班压力，在守岸人上线后，终于可以解放了。太好了，我队伍最缺的一块拼图就要拼上了。哎，那你刚才提到守岸人这个名字 ，She's a healer. Oh shit. Okay. 就守岸人是他本来的名字吗？这个名字感觉挺特别的。另外，守岸人他的形象好像也很神秘。比如说呢，其实我没有在他身上看到其他的共鸣者那样的一个身痕呢。嘿嘿，你观察得很仔细嘛。守岸人的存在和名为回音的能量有关，这也和漂泊者有着紧密的联系。结合他的故事设定和核心元素，我们在他的技能上也有进行相应的设计。比如我们使用了类似数据频率的特效去呼应他的身份背景，我们也为守岸人设计了变身的机制，
守岸人可以化身蝴蝶进入解线状态，在场景中进行快速的移动，并自动摘取。Why are they making movement easier? I mean, it's nice, but that's crazy. You're actually just flying. 跑者之间的密切联系，我们也在他的技能设计中增加了一个针对漂泊者的特殊增益。回音频率有变声的机制，还有针对漂泊者的特殊增益。哇，听起来他的战斗机制好丰富啊！不过我刚才在看他的一个设计的时候，我可以看到他身上其实有一些星空的元素，不知道这些元素代表着什么呢？那当然是有特殊的设计的了。那守岸人作为黑海岸的守护者，当其释放共鸣解放时，会形成一个梦幻领域，黑海岸的天空会被复刻进领域中。在领域中的队友释放变奏技能后，领域的效果和表现将会得到进化，而在达到某种特定条件时，守岸人的变奏技能也会有一个特殊效果哦。更详细的内容就留待漂泊者们上线后前去发掘吧。当然，随着角色更新，我们的武器也会有更新。这次版本呢，我们将上线全新的五星音感仪——星序写响。它的整体是以蝴蝶星云为设计主题，可以看到，其实也跟我们的星空元素有所关联。整体呢，我们希望保持一个浪漫神秘的设计风格。另外，我们还将上线我们全新的四星系列武器——深空耀变系列，漂泊者可以通过换取获得。另外，完成我们的版本活动也可以自选其中的一把哦。那说了这么多，我们是不是该掏出一点亮晶晶的东西让大家提起神了？就是那个来了。我们为大家准备了本次临时通讯的特别奖励，大家可以在游戏内输入我们下方的兑换码就可获得奖励了哦。大家记得在截止时间前领取哦。那说完了新角色和新武器，东策划再来和大家说说大家比较关注的内容吧。好，那么首先就是深海部分，超帅气的新深海即将登场。这一次漂泊者们将面对的是并非真实存在于世界当中的无生命体哦。哦，无生命体也能成为深海吗？是的，这是漂泊者们遭遇的对手，它的名字叫做无龟的谬误。据我所知，它和我们黑暗的泰提斯系统息息相关。大概 looks 这个我知道，泰提斯系统是黑海岸的测量中枢，兼具着文明推演的功能，是黑海岸运作的基石。你说的这个 boss 无龟的谬误，它到底强不强？它不是那种强不强的问题， hologram? 是那种，我觉得多说无益，不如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视频吧。OK。Yeah, this guy's a boss. Okay. Damn. All right, nothing too crazy.是的，新深海无龟的谬误，它的属性是衍射，我们还专门为它设计了非常帅气的深海招式。无龟的谬误究竟是什么样的一个存在呢？那它为什么会和漂泊者有一战呢？这一切当然要在这里卖个小小的悬念啦，等待漂泊者们到我们游戏里面的主线故事去亲自揭晓答案。除此之外，1.3 版本我们还将新增两个异象深海。对了，我还听说大家比较关心的红名特殊敌人这次也有了升级呢。是的，在 1.3 版本当中，我们将更新两个挑战玩法，其中一个是卡带收藏家，我们可以在黑海岸收集卡带提交给库卡斯，就可以提升我们的数据中心等级了。那我们的数据中心等级提升之后呢，就会解锁我们的一些红名特殊敌人，这次我们增加了五个升级的特殊敌人。当然，我们的敌人升级了，我们的奖励也升级了。OK。奖励会全部投放在宝箱里面，比如说你要成功挑战了我们的特殊敌人之后，就可以一次性领取。I see。奖励会更加集中，也更方便你领取了。哇，奖励爽！另一个增加了常驻挑战，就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全息战略缭绕之旗。挑战通关就哦、，This guy's coming to the hologram。Hollow Rider's so annoying。Infernal Rider。不过说了这么多，好像还没跟大家介绍活动的相关情报。那接下来还是由东策划快和大家分享一下吧。好嘞，在 1.3 版本呢，我们也为漂泊者们准备了丰富的活动。除了版本7日签到活动《战狼阵理》之外，
我们还将在 1.3 版本推出一位共鸣者的半星任务，想必大家都期待很久了。Okay. 没错，那就是安可的半星任务《小小羊咩大冒险》。哦，耶，好耶！在这个任务当中呢，我们将So that's what the boss about. OK, OK. 我们的安可进入那童话般的羊咩王国，体验一段新奇的冒险。那除了半星任务，随着新地图新剧情的开展，我们也为大家准备了和黑暗系列相关的区域系列活动，群星沉眠之海区域探索活动和星海石影留影收集活动。 Okay, exploration events. Okay, kind of like how Mount Firmament had to like go, go here and do this and that sort of thing. Oh, battle. Oh, what is that thingy? Finally. 之前那些我打不过的大哥们，你们给我等着，这次我们可以摇人一起战斗了，用车轮战无情的碾压他们。另外还将有海上魔眼现实区域战斗。You know, kind of late because none of my friends play Modern Waves anymore, so unlucky. 在领现实委托活动，这些都将会跟着版本更新逐步开启。好啦， so just like more like resource dumps, nothing crazy. 希望大家会喜欢哦。希望大家喜欢。那另外也为大家送上这次临时通讯的特别奖。哎呀，那都。第二个兑换码，请漂泊者们查收哦。其实今天的临时通讯，除了向各位漂泊者们预告游戏内容，我们也还想和大家再简单聊一下关于明朝项目游戏优化的部分。嗯，是的，自明朝上线以来，我们陆续收到漂泊者们反馈的各种问题，也切切实实地感受到游戏中存在的各项痛点。面对海量的工单，我们一直在敏捷地根据大家集中的反馈和意见进行了调优迭代。Okay. 截止当前，我们完成了大小数十次的更新修复，也顺利完成了上线的优化迭代。例如，我们锁定和镜头视角的优化、活跃度任务的优化、养成相关的调整等等。当然，我们深刻意识到优化一定是一个长期且不断的事情，在未来的版本我们也会有更多的内容跟着版本继续更新迭代。而为了更加敏捷地改善游戏体验，我们会快速上线一些优化内容，但这一定不意味着这部分的优化内容已经结束了。例如性能优化、120帧的适配、手柄操控体验以及我们玩法内容的补足等等。以上这些都是我们在未来去开发跟优化的内容。Like the tower, but it is on the tower, man. It's cool, but like. 尽力的去解决大家提出的问题，更敏捷的解决大家的体验痛点，希望给大家带来更好的游戏体验。我们将在 1.3 版本继续优化移动端的游玩体验。在 1.3 版本更新后，移动端将支持手柄操控。对于苦于触控的操作反馈，对战斗操作有更高要求的漂泊者们，可以通过接入手柄获得更好的操作体验。对于一些游玩开放世界内容时的体验反馈，我们也做了若干针对性的优化。无论是推进任务，还是在地图中寻找目标，都将可以使用快捷前往功能。系统将自动标记目标附近最近的可传送点，给你传送到目标之后，给你自动追踪。以后跑任务时需要的多步操作就会更加简单。Nice, that's good. 太棒了。Finally. 此外呢，我们对于开放世界当中分布比较集中的角色突破材料采集物，增加了负极区域追踪功能。漂泊者可以通过此项功能直接标记一块区域，集中进行采集，并且在该区域采集完成之后，将自动标记下一个负极区域。哎，说到这个，哦，我想到手腕的。Okay, so they just tell you what the flowers are. 应该会大有可发挥。Okay.Well, kind of too late because I already know where all of them are. Well, all the old ones anyway. It's gonna be new ones. 另外，在版本更新之后，在地图界面，我们可以根据开放世界区域分类进行快速跳转。对于想要达成更高探索度的漂泊者们，会更加的方便。在1.3 OK. 我们在原有的剧情跳过功能上新增了对应的剧情梗概。漂泊者们在选择跳过剧情时，可以通过简洁易懂的梗概内容快速了解跳过部分的剧情发展，满足部分漂泊者希望快速过剧情但是又不希望错过关键信息的需求。同时啊，我们还在万物之间中
新增了世界观名词图鉴，将剧情进展至对应进度，即可将相关的名词收录。漂泊者可以随时查阅相关的内容，轻松地了解关于索拉里斯的一切。然后关于活动的解锁条件，我们也新增了解锁提示功能，可在还未解锁的活动界面点击问号处查看活动所需的全部解锁条件。如果是剧情进度类的限制条件，可以直接跳转剧情任务界面进行追踪。另外我们也优化了深海相关的管理操作，比如在深海系统已有的锁定功能上，我们新增了yes, man. 标记功能。漂泊者在整理背包中的深海时，可以将有用的深海上锁，无用的深海标为弃置。Nice, nice, nice. Finally. 可以利用数据屋的数据融合功能，实现方便的整理背包啦。当然，数据屋的数据融合功能我们也一并进行了优化。以往只能单次放入。Why is the recording so lag? 现在可以连续放入。最多可以一次性放入深海融合材料100个，这是节约了很多时间。哇、wow. 除了体验类的优化以外 That's actually big. I'm not gonna lie. 辨识度相关的问题我们也有注意到。比如呢？比如之前版本在各类界面中选中所要使用的道具时，出于选中效果不够清楚，导致漂泊者使用了错误的道具，这样的反馈我们有收到过很多，因此我们优化了道具被选中后的效果显示，让它更加明显。还有比如之前的版本中出入真容的活动界面，因为是早期制作的游戏内容，所以我们就对它进行了界面的迭代。现在的试用界面不仅更加美观，也会更加好用。当然了，除了以上说的这些实际的优化内容， What were you talking about?I don't know. 更多的详情呢，就还请漂泊者们关注后续 1.3 行至海岸尽头版本内容说明了。目前游戏后续的版本内容正在有序开发中，各类优化也在逐步提上日程。很感谢漂泊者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提供的各类优化意见建议，谢谢大家对我们明朝项目组的支持。是的，今天在这里我们也是想跟所有的漂泊者保证，优化一定是我们项目组长期会进行的专项内容，我们会不断的优化各个平台的游玩体验。这件事情不管明朝进行到 2.0 还是 3.0 甚至更加后续的版本，它都不会改变。你们的反馈我们都有看到，也希望大家继续为我们提供各种优化建议，谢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也还请大家继续关注明朝，关注官方账号的发布信息。最后当然还是要以好东西收尾了，接下来就让我们送上本次临时的最后一个兑换码吧。That's crazy. 那么以上就是本次临时通讯想向大家分享的游戏资讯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在即将到来的 1.3 版本我们能让大家拥有更好的游戏体验。重要的信息我反复的强调，所以明朝 1.3 版本行至海岸尽头将于9月29日正式开启。呼今日的临时通讯内容就到此结束了，感谢各位漂泊者们的收看，拜拜拜拜。That was pretty good. Nice. Oh. Welcome home. Oh, like the figure thingy. Okay, that to throw in some quick thing in there. All right. Is there more? Alright, well, let's go back through this quickly, because I have... Oh, man, this was sick. Like the cosplay. The beginning. But why is like the bitrate so low? Damn. Ok.
Okay, so we have the story, that's fine, I don't really care. Then we have... Goodbye. Shorekeeper. For a long time, I believed such dreams were not meant for me, as I had never yearned for anything. Diminish. So she's like a healer, stunner, and buffer as well. She always has like special things with Rover. The stars rest in silence, awaiting their fated journey. Huh, you're lucky to have come across me. And this character just glacial DPS looks like. Man, 4-star DPS, who cares, man? Encore mission. Black Shores itself looks sick. It's nice that it looks different at least. Okay, so we have that. The new like way to traverse. It's pretty cool. Shorekeeper herself. Wait, you see she revived them as well there in that scene. So she has like the same thing as Vin, but it was like a full HP thing, wasn't like a 1 HP. 所以说啊，大家总是提及的维里奈，我们的维神的加班。And the flying, that's pretty cool. Always nice. 自动摘取沿路变奏技能后，领域的效果和表现将会得到进化。而在达到某种 I like how she just froze like those artifacts at enemies. That's pretty funny. 更详细的内容就星空元素。And the weapons, I don't know. I'll see. It's really necessary. I could go for it. The new enemy. Yeah, this guy looks sick. Black boss. Oh, it's probably gonna be like a weekly, right? To get the material to level up Shorekeeper. Probably. The events, depends if it was anything crazy. Just like Encore's thing, and to be honest, the co-op bosses that look pretty cool, but that's about it really. Otherwise just like resource dumps like we've had. So, oh yeah, this optimization where you can see the summary when you skip, that's sick, because now I won't feel bad skipping, because to be honest I do kind of feel bad skipping, but just I just really don't care. Well, obviously I do care because I feel bad, but oh my god, and this where you can get rid of every like merge everything up to 100 obviously. Damn. Imagine like you get to this screen, right? And then like you have to go through each of them to see if they're good or bad. And then imagine if you click off, then you have to go in your backpack and then look at them like, oh my god, it's gonna be so annoying. It's gonna be say like, oh, click to continue, and then you misclick, and then you have to go in your backpack. So what was the difference here? Oh, they had like a triangle thing, and the board is like more highlighted. I'm too honest, yeah, that was kind of weird. Okay. Hopefully the story is sick, because otherwise it's just like Mount for Women. Like, quantity and quality, you know? Like 1.1 type of thing. That's pretty good. I can't wait. The map doesn't look that big, so I think I will be able to 100% it on the first day. I will do another one of those billion hour streams and see how that goes.
Yeah. Shorekeeper. Yeah, I really wonder what her deal is, because they said that she's also from like a different world, but that's about it. 1.3, I will be there in the first millisecond, probably not, but something like that. And yeah, that's about it. I'll see you then.